你刚穿越就发现自己收到了霍格沃茨寄来的一封信，入学通知，愉快通知您已经获得就读资格。你眼前一亮，原来自己穿越到了哈利波特的世界。写完信交给猫头鹰后，很快一个胖女巫来到身边。萧凡先生你好，我是药草学教授斯普劳特，请随我来。说完就带你一起施展了移形换影。你们的第一站是对角巷，来这里置办入学道具，也就是魔杖。老板拿出一把山羊木龙心弦10英寸，快试试吧。你轻轻挥舞，结果无形冲击波四散，直接掀翻了货柜。老板摇摇头，很强大的魔力，但小伙子，它不适合你。而他们没注意到的是，这会儿你的意识已经脱离身体，灵魂来到一张巨大圆桌前，一共10个座位。那两人看到你，连忙起身。哎呀，是新同伴来了！仔细一看，大家的脸居然一模一样，火影世界的我和海贼世界的我嘛。他们点点头，没错。说着，火影凡释放木盾，海贼凡使用无双丝霸气。而与此同时，你们的记忆发生了共享，心念一动，居然双手结印，也释放出了木盾，而且枝条上居然还有武装色。你们的技能我也能用。他们呵呵一笑，没错，你在魔法世界可以好好加油啊！我们还想试试看阿瓦的索命咒的威力。点点头，这里一共10个座位，如果全部的自己都能找回来，那得强到什么程度？与此同时，宫殿外弥漫起烟雾，他们的声音越来越远。好了，灵魂宫殿每次能待的时间就这么长，带着我们的力量，好好加油吧！喂，小巫师，小巫师，你刚晕过去了？你摇摇头，不好意思，刚走神了。请问还有别的魔杖吗？他一阵翻找，最终掏出一个布满灰尘的魔杖盒，试试看这个红橡木带血的麒麟片，9英寸长。我为他找过许多主人，但结果都失败了。他很挑剔，抽出来轻轻一挥，结果整个魔杖店都在剧烈颤抖。店内的横梁、柱子甚至门框，一些木质的东西都像有了生命，疯狂生长。斯普劳特吃惊，这股强大的自然魔力是从你身上来的。点点头，我也是抱着试一试的心态，可能是魔杖太强了吧。心中明白，是从火影凡的继承的木盾导致的，血迹界限深入血脉，对魔力的影响是很直接的。接着，你乘坐列车前往霍格沃茨，路上还偶遇了哈利和赫敏他们。由于只是聊天认识，我们就不多赘述。很快，视角切到霍格沃茨内，此时正在举行分院仪式。在麦格教授指挥下，教师们餐桌前放着一个4脚凳，上面一顶破旧尖顶帽。没错，这就是灌注了霍格沃茨4位创始人思想的分院帽。学生们纷纷上去轮流戴上。分院帽也会报出他们合适的学院。很快轮到了你，有点紧张。分院帽的摄神取念究竟能达到何种程度呢？是只能读取浅层次的性格特征，还是直接读取记忆？而另一面，分院帽落在头里的一刹那，他有点诧异，怎么感觉像是放在了一块石头上面啊？什么情况？我年久失修了？就在他准备开足马力在力度的时候，感受到了一座虚无缥缈的宫殿，里面10个座位上都是可怕的人影。那些人影注意到有人到来，气势爆发。现实世界中，分院帽发出惊悚尖叫，我这一下，斯内普教授和邓布利多同时震惊站起，被伏地魔附身的奇罗教授死死盯着你。霍格沃茨近1000年历史，从未出现过这一幕。分院帽到底怎么了？淡定拿帽子捏住嘴巴，威胁目光一扫，帽子就闭嘴。我现在重新把你戴在头上，老实一点，懂？最近睡眠不太好，刚才有点失态。很好，我看到你身上蕴含的潜质，有孤注一掷的勇气，对知识无尽的渴望。Slytherin， 学生们瞬间鼓掌。你有点不满意？其他3个挺好的呀，为什么偏选了个斯莱特林？我还想安静点度过学校时光呢。喂，你是不是弄错了？分院帽回去一阵，错了吗？那话没说完，帽子就被麦格教授提了起来，他神色复杂。分院帽决定不了你的未来。邓布利多校长打算亲自和你谈谈，先下去吧。晚宴后来到校长室，邓布利多目光深邃，难怪分院帽会那样，你身上好像藏了一些不得了的东西，阻止别人窥探你的想法。你父母应该出身于东方古国某个有名的巫师家族，不然很难解释身上的东西。他递过来一根魔杖，孩子，能展现一下你的魔力吗？你有点琢磨。话说，如果邓布利多让我用老魔杖释放，会是个什么场景？木盾碰上接骨木加叶气为余的老魔杖，究竟会引发多大冲击呢？邓布利多呵呵一笑，孩子，放心施法，有我在，不会出问题。一挥魔杖，那只木舟居然开始抽枝发芽。他震撼不已，难以置信，这磅礴的生命能量仿佛是大自然在亲自施法。沉默一会儿，你去斯莱特林吧。你忽然想起邓布利多的救世主改造计划，好家伙，不会是把我当成哈利的保险了吧？但这份上也不好拒绝，于是顺利进入斯莱特林学院。斯内普教授负责引导你。走到宿舍的时候，他冷道：“你该不会是想让我连睡觉的床都帮你找好吧？”谢谢。尽管这家伙态度冷淡，你还是很有礼貌。走之前，他丢下一句：“斯莱特林不同于其他学院，这里的学生对非纯血巫师的敌意很强，要是没能力保护自己的话，就趁早离开，别到时候把命赔在这里。”嗨。
这不就是刀子嘴豆腐心吗？您走好。正如他所说，在宿舍的你的确受到了排挤，但也无所谓。来惹你的人被木盾收拾了后，也都老实多了。接下来，你从麦格教授这儿学会了变形术，可以变成一只虎斑猫。而到了飞天扫帚课的时候，老师霍奇夫人给大家教学，麻烦大家将右手放在扫帚上方，这是和扫帚建立联系的第一步。说着，他感觉有点不对劲，因为学生里直接有个人跳到了扫帚上，两只财主大喝一声起。好消息，扫帚真的飞起来了。坏消息，人是站在上面飞的。霍奇夫人是真的要吐了呀！从飞天扫帚诞生以来，就没见过哪一位巫师是站在上面飞的。更见鬼的是，他居然还真成功了！正在飞天的纳威被吓了一跳，扫帚直接失控。眼见如此，你立刻冲上去。纳威只感觉扫帚猛地一沉，双手都被弹开。没错，你只有魔力抢夺了他对扫帚的控制权。稳住！他想都没想，抱住你大腿。最后，你控制了2把扫帚缓缓降落。霍奇夫人都看呆了呀！不是强行夺走飞天扫帚控制权，这真是人能做到的事儿？忍不住鼓掌。萧凡先生，这是充满想象力的飞行方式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凭感觉吧，我也不是很清楚。也是。不过全新飞行姿势的出现，说不定会对魁地奇运动产生影响。等霍奇夫人离开后，新生们迅速围在你身边，叽叽喳喳吵着要学，你无奈。我真的是凭感觉教不了。赫敏挡在你面前，语气严厉。萧凡都说得这么清楚了，你们就别再为难他。等大家一脸失落走了后，他鬼鬼祟祟凑到你身边，我把你们他们赶走了，记得要教我。接下来，霍奇夫人放出了金色飞贼，哈利由于过于专注，追着他飞出了操场，往打人柳的方向急速前进。哈利不能去那边，很危险。眼看你们俩都跟了过去，霍奇夫人慌了。打人柳可不是什么性情温顺的魔法植物。然而，等麦克教授和霍奇夫人拼命奔跑赶到的时候，你哈利金色飞贼像苍蝇一样围着打人柳转，枝条把他抽打，企图把这些烦人的苍蝇拍死。麦克教授脸上苍白，你们快下来，不要追了。哈利不断躲避枝条，这不是我能决定的。霍奇夫人，麦克教授忽然想到了什么，结巴，只要抚摸打人的结巴，他就会立刻平静下来。赫敏都急哭了，教授，我们根本没办法靠近那棵柳树。麦克叹了口气，如果再这样下去，他就要施展魔法烧毁这棵树，必须优先保证学生们的安全。在这犹豫瞬间，魔力体力都见底的哈利飞行速度逐渐放缓，最终飞天扫帚被打人柳狠狠抽中，惨叫一声，整个人直接飞了出去，就在大家的心都提到嗓子眼。可就在此时，半空中一道身影闪过，险之又险，一把抓住哈利的手臂，将他救下，坐稳了，而且手里拿出一颗金色小球，送给你了，就当是补上你的生日礼物，并鼓励道：“你一定会成为优秀的找球手。等你拿到冠军，再送我个一模一样的。”哈利碰着金色飞贼，眼里似乎有光芒闪过。等你落到地面的时候，大家都围了过来。霍奇夫人目光中说：“他很肯定，以你刚刚表现出的水平，完全可以参加正式的魁地奇比赛。而哈利波特也有非同一般的潜力，无论是谁，将来都会成为霍格沃茨崭新的明星球员。”可就在这时，学生们发出尖叫，因为打人柳居然跟不破土而出，往他们这前进。麦克教授释放了一个火焰咒，可没想到打人柳爬行速度远超他意料，只烧掉了部分枝条，很快就绕过2位老师，狂暴冲向学生。这时你注意到了不对劲，等一下，对方明显是朝自己这个方向来的，但不确定是冲着自己还是哈利。赫敏急死了，小凡赶紧跑啊！不行，我和哈利必须和你们分开跑，他是冲着我们来的。你把飞天扫帚递过去，你骑上去往反方向飞，不要往人多的地方。果然跟你猜的差不多，等你换了个方向后，大人流也跟着换场景飞奔。哈利这回莫急，是他不听劝追着进来，导致大人流暴动。更重要的是，你把飞天扫帚交给了他，万一萧凡出了什么事儿，他觉得自己肯定会内疚一辈子。等你带着大人流跑到精灵附近的时候，已经没啥人。过来停下，武装色启动，准备给他来脏一拳。可在此时，大人流居然也跟着停了下来，接着惯性一路滑到面前，可下一秒竟然不是攻击，反而是枝条轻轻在你身上蹭，像是在撒娇。这闹到哪出？该不会是握住一根注入魔力，结果大人流居然兴奋的手舞足蹈，因为特殊魔力的影响，他正在往生物方向发展。你懵了，这样下去，我不是要升德鲁伊了？伴随你家的输出，大人流全身散发绿色光芒，居然一点点长大，从3层楼高度到了5层楼。另一头，巡逻的海格正好看到这一幕，啥玩意儿？起猛了！看到一个巨大树茎底下站着个学生，而且这家伙非但没伤害他，还非常温顺。刚想靠近，结果就被误会一下给抽飞了。喂，别动不动打人！大人流非然不听，还本能用枝条缠绕你，逼迫你产出更多魔力。冷哼，我给你的你才能要，不能给你的就乖乖等着。手上闪耀武装式霸气，然后就是一招愚人拳法3000枚瓦正拳，咔嚓一声，大人流直接裂开。他慌了，颤抖低头以示臣服，这才乖嘛。用魔力帮他恢复身体裂痕。等大家都赶到的时候，校长邓布利多也来了。怎么又是这样子？昨天是分院帽，今天是打人流，你总能给我点惊喜。萧凡先生，我真心希望明天能听到你安静上课的消息，这是一个
100岁老人的心愿。严肃起来，还有别再让你的同学睡地板，再这样下去，2楼的医务室床位快不够了。尼索总监，这事儿我可做不了主，得看他们能不能消停，毕竟挑事的又不是我。邓布利多哑口无言，或许一开始就不该让他去斯莱特林，本以为他会用天飞地点改变斯莱特林对麻瓜的认知，结果没想到人家用的是拳头，巫师不用魔杖，而是用拳头解决问题，近战巫师了属于是。而与此同时，你的意识一片模糊，再次来到了灵魂宫殿，熟悉的火影番和海贼番都在，除了他们俩以外，还有个全新的自己。4个人在共享了记忆之后，你发现这个新加入的居然是来自鬼灭之刃的世界。